感觉他都夹缝里头求生存了，这声音都是。睡觉打鼾稀松平常，专家提示，有种鼾声可能是猝死前兆，不要让大脑在睡眠中缺氧。他出现了213次呼吸暂停。沉睡中，我们的咽喉到底经历了怎样的危机？我的脸已经憋红了，耳朵已经开始懵了，然后现在呢，眼前已经有点冒金星了哈。动动手，拍张照，快来自测您是否存在夺命鼾声风险。正位拍一张，侧位拍一张，这样发到我们那个直播间。不想打呼噜，垫高枕、侧身睡，网红爆款止鼾神器，到底哪个更靠谱？这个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治疗方法。本期全民健康学院权威专家告诉您如何听音辨病，赶走恼人鼾声，敬请关注。大家好，欢迎收看全民健康学院。节目一开始要给您先看3张侧颜的照片。我们看这照片能看出什么来呢？今天专家说通过这3张侧脸的照片就能判断得出来，到底谁最有可能会打呼噜呢？这是怎么看出来的那今天我们就要带您走进清华大学附属北京清华长庚医院。今天我们要到哪一站呢？耳鼻咽喉头颈外科告诉您打呼噜有可能会对我们的身体造成什么样的危害，怎么样去除打呼噜的这个习惯。调整科室找对专家，马上请出我们本期的健康导师，来自清华大学附属北京清华长庚医院耳鼻咽喉头颈外科的主任叶金玲叶主任，欢迎您，有请。你好。这小的原因是他好好的讲了。上体颅体，下至环状软骨以上，这是我的职业管辖范围。由于耳孔、鼻孔、头腔空间狭小，所以耳鼻咽喉头颈外科有小孔医学之称。行医39年，每个月平均50台手术。我注重微创换及技术创新，手术质量是我们的第一追求，但保障质量的同时，减少创伤，减轻病人的痛苦，同样也是我们努力的方向。我是清华大学附属北京清华长庚医院耳鼻咽喉头颈外科主任医师叶金英。叶主任，您这还会相面呢，侧面的一张照片就能判断得出来这人打不打呼噜？谈不上相面吧，但是由于职业的关系因为我们的呼吸暂停呢和气道的结构有关系从这张照片上来看呢，最靠我这边的这位先生呢，应该是打呼噜，而且还是比较确切的。我觉得中间那位女士呢，她要到50岁以后，可能也会出现一定程度的打呼噜。最靠右边的这位先生呢，他在特别疲劳的时候可能会有点打呼噜，但是不会很重。这是为什么呀？他这个侧面有什么特点吗？这位男士呢，他的特点呢，价格比较小。我们的很多的软组织，特别舌头，它是附着在这个位置上的。它小的话，舌头就往后去，那和颈椎之间的空隙就小，它肯定就容易打呼噜。另外呢，它的这个脸型呢，稍微有一点长，它也就是下颌到下边这个角度，它不是向上去的，它是向下来的。这样的话呢，它的舌骨位置呢，我们从这上面看也比较低，就是另外一个很重要的固定舌头的一块骨头。老百姓可能不知道在这个地方有一个摸的硬硬的舌骨。这种情况呢，它容易造成气道的一个狭窄，容易打呼噜。特别是晚上睡觉，在仰过来睡觉的时候呢，它整个舌根后坠就完全把这个呼吸道堵住了。白天我们舌体呢受意识存在，它力量强一点，这样的话呢，它就会维持一定的形状，它呼吸道是通畅的。睡眠的时候，所有肌肉都放松了。像我睡眠的时候，我肯定不能这么坐在这儿了，我肯定一下就倒下去了。这个时候呢，舌头也一样，它呢放松了以后呢，它就会把这个呼吸道堵上。所以咱们电视机前的各位朋友们，您现在呢也可以拿起手机自拍一张自己的侧面的照片，然后呢扫描屏幕上二维码进入我们大讲堂的直播间，发送给我们。正位拍一张，侧位拍一张，这样发到我们那个直播间。这样的话，专家可以跟您互动，可以进行一定的指导。可以更好的了解自己。就有的时候对于我们来说周围有人打呼噜，
我们特烦，但是呢，总觉得这打呼噜哈，就说明睡得特别香。这睡得香跟打呼噜，这可以划等号吗？不对，对于睡眠呼吸暂停的病人，肌肉越放松，他就越容易出现打呼噜。睡眠呼吸暂停呢，在医学上它是有定义的。第一个是睡眠过程当中；第二点呢，呼吸暂停，这里边有2个字，第一个字停，晚上是要很均匀的呼吸，不打呼噜了，也不呼吸了。它完全就停下来，但是第2个字它是暂停，也就是说又呼吸又不呼吸，又呼吸又不呼吸。这个呢是我们说在睡眠过程当中出现呼吸的暂时的停止，这个由于反复的憋醒睡着憋醒睡着的过程，一定是让你的睡眠被比较强烈的干扰了。如果要是这一下憋着没缓过来，那是不是有可能会危及我们的生命啊？这种情况是有的。你呼吸停了以后呢，血中的氧的水平就在往下掉，氧的水平掉了的话呢，它对呼吸中枢就会有一个刺激。我们正常的应该是90，那么轻症病人呢，他可能就掉到80几，再重一点，血氧饱和度就掉到低一点了，会掉到70，再重一点，这个血氧饱和度就会掉到更低，50多。或血氧饱和度如果低到一定水平，那么他就可能醒不过来了。就是危及生命的了，危及生命啊！您看我手上拿的这个案例哈，它就是在咱们清华长庚医院睡眠医学中心做的一个睡眠检测的报告。这个人在一晚上睡眠监测过程当中，他出现了213次呼吸暂停，他每个小时停了86.6次。他1个小时的睡眠时间能停80多次，1个小时停80多次。哦，但是每一次它是暂停，如果要有一次，它不是暂停，它是终止了，没有再缓过来，那就是危及生命了。对。所以在这儿也是再一次提示大家，这哪怕说睡觉的时候打呼噜哈，出现一点声响，这也需要重视。到底应该怎么注意呢？我们得先了解一下它到底是怎么堵了我们的呼吸道的。我们现场也有2个模型哈，你来给我们解释解释吧。这是我们呼吸道口，从呼吸道口开始，经过鼻腔或者经过口腔，那还经过什么呢？经过我们咽腔，再经过喉，再经过气管，最后这个气体呢进入我们的肺，那么进行气体交换。这个呼吸道啊是通畅的状态。这样的话呢，就可以吸进来气体，也可以呼出来气体。那么呼吸暂停的人，他堵在哪儿呢？大家知道，鼻子进来以后，这个地方是不是有骨头啊？是吧？骨头醒睡会变吗？不会变，是吧？到了喉这个地方有什么？有软骨吧？这个软骨醒睡有变吗？它也不会变。那么这个整个呼吸道啊，它都是有支架的。唯独人进化了一段呼吸道，都是没有支架。这个呼吸道的维持呢，全部是靠肌肉来维持的。这个地方啊，它没有骨性支架。那么我们醒和睡有个最大的区别是什么？醒的时候呢，肌肉都有力量。我睡的时候，这个能拿着吗？我一睡着，稍微打个盹儿，这个东西就会掉下去。那么也就是睡着了以后，全身的肌肉都会放松，所有人的呼吸道都会睡着了比醒的时候要狭窄，气流来回走的时候呢，通过狭窄它就有一点湍流了，有点夹缝了，就容易出呼噜声，它就会打鼾了，打着打着鼾声也没有了，呼吸也没有了，这个呢就等于这段气道彻底把它关死了。对，这个时候呢，他自己憋醒，或者你把它弄醒，只要肌肉一有劲儿，这个气道它又恢复到白天就打开了。所以说呢，呼吸暂停它堵在这儿。如果这气道都已经憋住了，都堵上了，那我们会有什么样的感觉呢？你把口鼻都堵上，你可以呼吸，用力喘，不能有声音，完全要堵严啊。堵上，让它完全没有气流通过，没有气流的声音，怎么用力呼吸都可以。您看您能憋多长时间？我们有的病人憋1分多钟，憋2分钟，这个时候呢，您的感觉
那个我的脸已经憋红了，感觉到最后的那一刻的时候，我都已经耳朵已经开始懵了，然后现在呢，眼前已经有点冒金星了哈。这差不多我看了一下，也就不到1分钟的时间，越使劲挣扎，越呼吸不上气儿，越难受。对对，这就是如果我们睡眠呼吸暂停了一段时间之后出现的身体反应。对，人在入睡后，全身肌肉放松，包括气道也会变狭窄。权威专家提示，如果气道过于狭窄，呼入的气流被阻塞，就会出现呼吸不畅、打鼾、憋气等反应，导致缺氧。那么，哪些人更容易气道变窄，阻碍呼吸呢？所有的人在睡眠以后呢，气道实际上比白天呢，它都是会变窄的。但是呢，正常人呢，它窄到并不干扰气体交换，所以他连声音都没有。那什么样的人就是容易出现这种情况呢？气道呢本身就窄，醒的时候刚刚够维持，一松弛一睡着它就不够了。那什么样人是这种人呢？那我们说第一个呢，就是肯定是胖。脂肪组织比较多的人，那么在这个气道啊，在颈部呀，它也有些脂肪的沉积那就有点像这张侧颜照片似的，是吧？对这一块明显脂肪多的，它几率就高一些。对，而且呢，它的这个颈围也比较大。这颈围到多少就可能提示我们需要注意。今天我们也给大家准备了一个皮尺哈，我们希望现在大家如果家里头有尺子的话，最好也拿出来哈，跟我们一块儿，咱们跟着叶主任一起来自测自测哈，有没有这样的一个风险？您说吧，这应该怎么量啊？就是直接去量，直接量吧，量这一块，直接量颈围，对对对。您看我是34.5左右，这算是高危人群吗？女性的话，一般的话37、8以上。那男性的这个男颈围性差不多要到43、4左右，但是颈围只是一个参考指标之一。我们还应该参考什么？实际上，我们还是看这个体重和身高的比例。体重和身高呢，一般我们说这个指数啊，25以下呢，基本上还是比较正常的。如果超过25，27、8这样的话呢，就会出现有呼吸暂停的一个风险吧。第三一个呢，就是年龄大一点的人，多半从45岁为核心，这个年龄段呢是最容易出现的，因为他肌肉比较松了。70岁以后，肌肉变薄一点儿，反而空间要大一点了，反而呼吸暂停呢会变得轻一点。反复的呼吸暂停呢，它会引发高血压，因为我们睡眠的时候血压会比白天的时候低一些，但是有呼吸暂停的人，他晚上睡眠的时候血压不低，反而高。长期的对血管壁的刺激，血管壁变硬的，白天血压也会高。高血压呢反反复复不好，这个时候我们的内科大夫都会给他做一个24小时的血压监测，它会有一个特点，白天是一条线，晚上呢比白天的血压还要高。那我们心血管医生都会知道，一看上这种的24小时血压模型，就是他晚上睡眠的时候一定有问题。最常见的问题就是呼吸暂停，反反复复晚上睡眠的被破坏呢，很重要的一个干扰因素就是对我们内分泌所有的激素的调节产生影响，比如说胰岛素啊，比如说这个生长激素啊，比如说我们的性激素啊，再加上我们的甲状腺功能、促甲腺激素啊，都会对它产生它的分泌和血糖的调整产生影响。如果说想把咱们的这个血压啊、血糖啊各方面的机能调整好，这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啊必须得治好、调养好。那您所在的耳鼻咽喉头颈外科在治疗这一项疾病当中有着什么样的特色呢？我们是一个集多学科和多种治疗方法集中在一起的一个睡眠医学中心。针对不同的病人选择最适合他的治疗方法，这是我们最大的一个特点吧。今天叶主任给我们拿到现场了一个，这是什么器械呀？有点没看懂。我们刚才说了，呼吸暂停的发生是这个呼吸道被堵上了，是吧？这样的话呢，我们就给这个病人呢戴着这么一个面罩，可以堵着鼻子上，或者是扣在口鼻上。这个机器呢有个进口，可以进了空气，通过这个泵加了压的空气，通过它进入了我们呼吸道，压力本身就可以把塌下去的那个肌肉啊把它撑起来。
你不吸不进去了吗？我给你挤进去，灌进去。哦，那到哪个阶段的患者是需要用这样的一个仪器呢？我们重症病人更多的选择带呼吸机，反而轻症病人，那我可能选择一些负荷更小的治疗方法。这个不光是一个面罩负荷，它还有一个压力负荷，就是说有一个压力顶着它。我们吸气的时候、呼气的时候有这个压力呢，觉得还是有一定的不舒服。最主要的是我们发现，我们这个腔内或者是骨骼，我们能够通过我们的手术恢复它一个正常的气道，能够通过手术的方法能够治疗它的，这样呢才能够做手术。我们就一种比较最早的叫软腭前移手术，这一样手术的技术也是叶主任带领团队在咱们国内首次尝试的，是吧？啊，对，把在国际上同行做的这个手术方法呢，也做了一定改良。这堵的是哪个结构啊？是这个软腭，是就这小舌头这个地方，你看它挨上了，这气道不通了吧？气小了，它打不开气道；气大了，他说话不清楚了，吃东西往鼻子里头呛。那么我们就不切它，我们把它往前挪一点儿，那我们就把中间这块没有用这块骨骼切掉一点，把这个非常起的关键作用的往前挪一下。做完手术以后呢，它就是这样一个气道了，变短的一个气道。而且呢，我们挪后面这一点呢，也不影响脸型，而且我创伤又非常小。这样的话呢，就给很多的病人带来了一个获得既不破坏功能，又能够维持手术疗效的一个好的结果。叶主任是给我们讲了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的治疗的方法，但是呢，针对不同人群，针对不同疾病的特点，他每一个人可能针对的这个治疗的方案也是不一样的。对，如果说您出现了相关的困扰哈，但是呢不知道应该怎么解决的话，那也欢迎您现在赶紧扫码进入我们全民健康大讲堂的直播间哈，详细了解一下我们现在应该选择什么样的方案更合适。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会导致打呼噜，那是不是如果打呼噜的声音特别大，就有可能出现这样的风险？呼噜声音小就还好。疾病的轻重呢和声音的大小没什么太明显的、太直接的关系吧。气流通过狭窄就会产生震动。如果是声音很大很响，但是它很规则的话，也不一定有什么问题。这个打呼噜声音的大小不能决定这是不是疾病严重还是不严重哈。对。但是可以通过它的规律来判断。对。这样我们今天呢准备了几个打呼噜的声音哈，大家可以对照一下，贴合自己或者是身边人打呼噜的这个声音，让叶主任来给大家强调一下哈，哪一种是需要注意的。我们先来听一下第一段打呼噜的声音。刚才这个呼噜声是不是相对正常？呼噜声都不是正常的，正常的人晚上睡眠的时候应该没有鼾声才对。但是打鼾呢，它不一定是疾病，它可能是疾病前期，或者说我们要关注的，要注意的。如果持续打鼾呢，它有可能在各种因素在发展呢，就容易发生为呼吸暂停。这个打呼噜声音如果一直是这样的话，并没有什么问题。来听第二段的声音。感觉一阵儿一阵儿的啊，这节奏就特别乱了。这个就是有呼吸暂停了。我们听呼吸暂停啊，在发生前它会越来越高，越来越高。它给那两声呢呼噜声呢就是比较高的。它是先打着呼噜，打呼噜，它就不呼吸了，它停了。停了以后呢，它就憋血氧下降了以后，它猛的气道开了，那肯定是非常响的一个呼噜声。气道呢一点一点被打开，一点点被打开，呼吸声呢慢慢呼吸声变小了。后面听那个尾巴呢，他的呼吸已经变得比较正常，其实这个人可能就已经被憋醒了，就几乎都醒到接近于自己能感知的那个醒的程度了。所以呢呼吸呢就后面呢几乎就很弱了，就没有声了。
其实大家也都能大概的了解一下哈，这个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它的呼噜声有什么样的特点。那前一段时间呢，我们的编导哈跟叶主任的诊的时候，也发现了这样的一位患者，他呀不光是晚上睡觉打呼噜的事儿了，而且呢白天也出现了一系列的症状。我这是晚上睡觉休息不好打呼噜，我这个持续了7、8年了，有时候还呼噜一上憋醒。平时的工作呢，你像记忆力下降，头脑不清晰，老是想打瞌睡，没睡觉一样，那种昏昏沉沉的感觉。通过跟诊，编导发现，在北京清华长庚医院耳鼻咽喉头颈外科，有将近2/3的患者会出现睡眠呼吸暂停，并且晨起后感到困倦、疲乏、无力，注意力难以集中。而这些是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的典型症状吗？这是非常典型的一个表现。那么也就是说，他直接提示他晚上没有睡好觉。但是呢，他给你主诉呢，他说我晚上睡了呀，我的几点睡，我甚至睡了8、9个小时啊，但是我白天还是昏昏欲睡的，甚至呢会出现各种情况。比如说，我有一个病人吧，他大概撞了3次车，他是个职业司机，撞了3次车，撞了3次车，最后呢他没有办法，他把车卖了，他说我一定要去治病，治疗呼吸暂停，以后呢他才重新又恢复他的一个工作，就是因为没有精神，他抑制不住的一个嗜睡。还有一个病人吧，就在我们那个医院附近的一个居民啊，他每次他老伴儿那个就骑着那个小3轮车啊，只要睡着要打瞌睡，他就会敲他一下。有一次呢，他有点事儿，他没有跟着出去，他那老伴儿就撞车了。实际上呢，由于这种情况还会造成各种的安全隐患。还有一种呢，就是除了这个没精神以外呢，很多人记忆力还会明显的下降。给大家也总结了一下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初筛的指征啊，大家也可以对照。第一个是夜间憋气啊，甚至憋醒，猛然吸一口气；第二个呢就是白天困倦、疲乏、嗜睡。所以大家现在也可以对照结合着看一看哈。如果说您想了解详细内容，或者说您想找咱们叶主任进行一个问诊的话，现在可以赶紧扫码，然后呢输入咱们本期的健康密码来获取。其实有的时候打鼾这事儿也挺困扰大家的哈，所以大家想出了各种奇招想解决一下。就有人说侧睡其实就能够缓解打鼾，是这样的吗？会有一定的帮助，就是说我意识到我在入睡开始的时候我就侧睡，那么而且在我在意识当中，我一直想尽量的保持侧睡。侧睡的对呼吸暂停呢，特别是轻症呼吸暂停，还是确实有改善的。是这样的姿势就可以止鼾吗？这样姿势是很好的，这样侧睡的话，对呼吸暂停是有很大的预防作用的。我们现在在网上也发现了很多止鼾的神器。您看有这样的监测手表，它这个表的原理呢是，如果鼾声大的时候，它就会出现震动，然后直到把你震醒了为止，这样止鼾的。这个从2个方面吧，一个方面呢，它会就感受到鼾声，感受到鼾声呢，第二个呢，它会通过刺激，这样的话让你翻个身啊，或者是醒一下呀，这样的话呢，就是变换一下气道或者变换一下体位。气道的话呢，形态发生一些变化呢，就鼾声没有了，应该是有一定的帮助的。但是呢，如果是个重症呼吸暂停的病人，频繁的靠它去刺激，也不是很适合吧。那我手上拿的另外一个哈，就是往鼻子里头一喷，就可以不打鼾。您说这个能用吗？这个有一点点帮助，但是还是有点弱的。它鼻腔要通气的话，人就容易闭口呼吸，整个的呼吸道的湿润度好呢，对这个气道开放所需要的压力啊，也会有一定的改善，但是很弱很弱。还有一样现在这个也是大家这个讨论特别热的哈。像这样的一个凝胶哈，据说晚上睡觉的时候咬上，这样晚上就可以不打鼾了。这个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治疗方法。发生呼吸暂停呢，我们最早就看了那个下颌比较小，下颌比较靠后，那跟着舌头就比较靠后。那怎么办呢？让靠后的舌头我们想要往前抻一抻，那就是让把下颌往前拉一拉。那怎么能让下颌拉着呢？那它就是它这个上颌呢咬着，下颌也咬着，这样的话呢，让上下颌呢出来一个位置差。
下颌往前拉，它就把舌后的空间给它一下拉大了。哦，这个是靠谱的啊，拉大了，它就这是一个效果非常好的，就是对一些轻症呼吸暂停，在治疗睡眠呼吸暂停当中占着比较主流的一个治疗方法。这个最好是还建议病人到医院去配。哦，这也是需要配的。对，第一个呢，每个人的这个颌弓不一样，另外这个东西呢还要有一个固定的保障，不能够掉。所以我们总结一下哈，今天我们在网上找到的这几样止鼾的方法，其中这一项是靠谱的，必须得到医院找专家去进行量身定制的配置才可以。对。所以也建议大家如果说真的想解决一下我们打鼾的这个问题，可以找寻我们的权威专家来帮忙。转头脖子痛，颈椎发出弹响，是颈椎病的前兆吗？这个是韧带，它也会响，变硬了。那我们转头的时候，棘突就在这个韧带上滑动，它也会产生弹响。脖子咔砰一响就觉得特舒服，好像非得搬出响声来才行。拨琴弦的感觉出现弹响，颈椎蜕变过程中的一种表现吧。颈椎病与肌肉劳损到底有何区别？先天性的，有的时候小孩就会出现这个问题，没伤到骨头，它只是肌肉有点不舒服，或者是肌筋膜炎，可能连带着放射性的我们上肢麻呀不舒服，表现的是肩疼，这儿。对，肩膀疼。他描述的说是一个狗咬着他的肩膀，疼得很，不撒口，时时刻刻一直在撕咬，一直在咬，所以走路腿就打软了。对。如何初步判断自己的颈椎病是否符合手术指征？治好了以后呢，他可能会经常反复，刚治好2-3个月，他又来了，刀绞一样的疼痛，撕裂的疼痛，离瘫不远了。对，甚至最严重的截瘫的这种可能性都是有的。本期全民健康学院特邀权威骨科专家带您学习颈保健操，让颈椎越练越轻松。精彩内容马上开始。大家好，欢迎收看全民健康学院。今天我们要带您继续找准科室，找对专家，走进清华大学附属北京清华长庚医院。今天我们要走进的是骨科在我身边的，先向大家介绍一下，就是我们本期的健康导师，骨科主任肖松华。肖主任您好。你好。看到患者能够康复，过上正常的生活，作为一个医生，我们是非常有成就感的。技术在不断的进步，我们也在不断的学习，从一个个病例中积累经验，打磨自己，百炼成钢，才能不辜负患者及家属对我们的信任。我是北京清华长庚医院骨科主任肖松华。肖主任要通过一套动作，让大家自己检测一下自己的颈椎怎么样。这个动作很简单，低头，尽可能的低，抬头，向左转，也尽量到极限，向右转。我们的这个极限大概应该是到多少度？向前低头，至少是低到30度到40度这个样子吧，到极限。那么向后仰呢，也要有30度到40度的这个区域。左右转呢，我大概呢是个60度。如果出现疼痛、麻木，那我们就可能颈椎有问题了。这就有可能说明我们的颈椎有问题了那大家在测试的过程当中有没有感觉到，我的确是有一点疼痛尤其是胳膊甚至都有串麻的感觉。那这到底应该怎么解决？那我们又应该怎么防止颈椎出现问题呢？广告之后马上回来。肖主任，您一上来之后就让我们自测了一下现在颈椎舒不舒服。我特别好奇的就是您作为骨科的专家，经常得做手术老低着头做研究的时候也得老低着头。那您的这颈椎怎么样比如说手术时间长了，低头时间长了，或者是写东西看电脑时间长了，有的时候颈椎也会疼痛。这都离不开手机、电子产品，老低着头，这颈椎多多少少都有点问题，都不太舒服。我有秘诀，我后面可以告诉你。这肖主任还不现在告诉我们一会儿再告诉大家。所以今天的这一期节目大家千万别错过。那如果说您想提前了解详细的内容的话，可以赶紧扫码进入大讲堂的直播间咱们跟专家好好的去沟通了解一下自己的颈椎到底是什么样。刚才您教我们的这个动作前后左右，这可能转的时候伴随着特别难受的那种疼痛感，是不是颈椎一疼了之后
它就有可能已经是颈椎病的前兆了。颈椎疼了，那就说明有问题了。只要疼就有问题了。对，疼它就是有问题。但是呢，它到不到颈椎病这个标准，是不是颈椎病，我们还需要进一步检查。有一些疼呢，比如说它疼的时间比较短，或者是有着凉受风，或者是有某个姿势不好，它有可能是颈部的肌肉疼痛，或者是肌筋膜炎，它并不一定都是颈椎病。就是说它没伤到骨头，它只是肌肉有点不舒服。颈椎出现这个病变的情况下，它才是颈椎病。在这个之前，它可能是一些筋膜炎或者韧带炎。颈椎病是不是就涉及到咱们的骨头了？是的，全脊柱有三块这个椎体，紫色的这个是颈椎，蓝色的是胸椎，绿色的是腰椎。今天我们主题就说上头紫色的这一点对，我们就说颈椎这一段。颈椎这一段呢，一共有7节。颈椎的第1节呢叫环椎，第2节叫枢椎，下面这几节呢叫做颈3、颈4、颈5、颈6、颈7，一共是7节。那么这个红色的是椎动脉，黄色的呢是神经根，这个后面这个呢是这个我们叫橡韧带。您给我们拿的这模型，任何的一个部位出现问题，这都属于颈椎病的范畴了。对，这都是颈椎的问题。那如果他们出现问题了，这种疼痛，那就不光是酸疼。颈椎的椎间盘突出了，压迫到了这神经根。那么它就会放射到上肢，可能连带着放射性的我们上肢麻呀、不舒服，还会有什么样的症状？是的，这个突出压迫的这个神经根的位置不一样，可以产生不同部位的疼痛和麻木。轻的可以是酸痛、胀痛，重的可以说有人说是刀绞一样的疼痛，甚至是撕咬的那种撕裂的疼痛。撕裂的疼痛。他这个门诊您见到最严重的疼痛的患者，给您是怎么形容的？有过一个病人啊，他是一个这个神经根型颈椎病，他表现的是肩疼，这儿，对，肩膀疼。他说有一个狗咬的他的肩膀，疼得很，咬的那都杀口。他就这么跟您形容？对，这个病人呢，我们做完手术以后问他的时候，他说狗跑了。他的形容就是狗跑了。狗跑了，因为我们在疼痛上是评分的，一共我们可以把它分成10分。像这种疼痛，就是9到10分的疼痛。就顶级的疼痛了。可能对于患者来说，这是很痛苦的一件事儿。颈椎病有肩膀的疼，对，也有颈背的酸痛，对，还会有什么样的位置的疼痛？从肩到后面这个，大概这么宽吧，大概一个人的一个巴掌这个部位啊，包括上肢，包括肩膀，包括颈部。有的人说颈椎带的头疼，那么带的头的部位呢，也是后面一个巴掌这么大一个区域。这个区域是颈椎感觉区。肖主任给我们大家示意一下哈，这一巴掌的范围到底是应该怎么去划分？如果是颈椎病，是在哪儿疼呢？一个巴掌，大概就这个范围，就到这儿。这个我们的颈椎的疼痛。那么往上呢，是在这个发际这个地方往上，这么一巴掌，这么一个区域是我们颈椎所管辖的区域。超出这个范围呢，我们要考虑有没有别的问题。着凉了，然后这个颈椎就难受了，然后比较厉害就是压胳膊，压胳膊，他是我给你拖着看看这个地方，每次疼都是这儿疼得很厉害，背面疼得厉害的时候呢，前胸这个地方也疼，包括这个大拇指和这个指头就很疼，而且呢有时候发抖，现在是胳膊没劲儿，这样子待着的时候会好一点。对，我现在就是说，他疼的时候，我有时候就练。记者在跟诊中发现，大多数的颈椎病患者主诉都是脖子后部疼痛。专家说了，颈椎病疼痛的范围是后颈部向下一掌以及后发际线向上一掌的位置。如果这个区域疼痛的同时伴有头晕、心慌气短、下肢麻木、无力，甚至感觉手臂发凉、像虫爬一样等症状时，就要及时就医，确诊病情了。颈椎疼这个大概的位置我们知道了。颈椎病的疼跟我们肌肉劳损的疼它有什么区别？肌肉劳损的疼呢，一般都是酸痛。一般来讲呢，
它发生的时间也比较短一些，不会是持续的。持续几天就有可能是颈椎病了。肌肉劳损这种疼呢，经过2到3周的治疗，一般的就能够缓解了。一旦缓解了呢，它会有一个比较长时间的缓解期，它不会经常的反反复复。那么颈椎病呢，它一个呢是疼的程度可能会比肌肉劳损要大，持续的时间可能会长。再一个呢，就是说治好了以后呢，它可能会经常反复。刚治好2、3个月，它又来了，1年之内可能就会有多次。那么长期的来讲呢，它也可能是经常的发生这种情况。我先发现颈椎有问题的这个第一个特点就是它响啊，一转脖子就咔咔响。这个声音我不知道大家能不能听得出来，但是我自己明显是能听得出来的。您说这也属于颈椎病的前兆吗？这个不一定是颈椎病的前兆。哦，因为呢，这个响呢，它分几种情况。颈椎的后部有棘突，从颈2到颈7一共有6个棘突。那么这个棘突呢，在屈的时候，颈部后伸的时候，它会这个仰头的时候哈，仰头，对，仰头的时候呢，它会靠近，然后呢，在发生旋转的时候呢，它就有可能发生碰撞。那么这个棘突之间的碰撞，就可能在你自己感觉到有这个咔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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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碰撞的声音，这是一种。那么这种情况呢，多发生在一些年轻的这个活动范围比较大，他的韧带和这个肩盘呀，都活动范围很大的这种人，这是一种情况，是这个有点先天性的，有的时候小孩就会出现这个问题。还有一种情况呢，就是我们这个后面这个韧带，这个是韧带，它也会响啊。它呢，如果要是变硬了，那我们转头的时候，棘突就在这个韧带上滑动，它也会产生弹响。那这种弹响，它的声音特点是什么？前面那个是鼓擦音，这个有点就跟那个弹琴似的啊。比如说琴弦，琴弦是金属的，但是你要是不给它绷紧了，你是弹不响的。当你绷紧了以后呢，拨弄这个琴弦，它会响。那么这个韧带也一样，韧带呢本身呢是一个弹性很好的东西。当随着年龄的老化，它出现钙化，这个韧带呢变硬，这个时候呢就有可能会棘突碰上它，会产生弹响。那这种弹响有可能是老年朋友发生的比较多。对，就是说他年轻的时候没有，年纪大了以后出现的是这种弹响。那么一种年轻的弹响呢，它是这种棘突碰撞的弹响。这2种情况都属于颈椎病吗？第一种是先天的有点问题。第一种它是先天活动性比较大，不算是颈椎病的。那么第2种呢，它是颈椎蜕变过程中的一种表现吧。主任，您看有的人哈，这脖子咔砰一响就觉得特舒服，好像非得搬出响声来才行。这种舒服感并不一定是有好处的。对于这个有弹响的病人啊，我的建议还是尽量不要去让它响，不要去试它，因为这个本身弹响是一个非正常状态。即便是年轻人，你的弹响是生理状态的，但是你反复的去试它，这个骨头和骨头之间的碰撞会导致这个骨头增生，时间长了它增生越多，它会影响到它的活动。包括老年的这种韧带硬化的弹响，你反复的去刺激它，反复的让它弹响，这个韧带的可能硬化的会更严重。所以说呢，我们建议病人呢不要去试图老做出这种弹响。这种舒服呢，可能是一种心理上的舒服。这种舒服不是真舒服。如果说大家可能现在已经出现了颈椎弹响，然后呢想要找咱们的主任进行一个问诊的话，现在您也可以赶紧扫码输入咱们本期的健康密码来获取主任的出诊时间和信息。刚才我们说到是弹响的问题，还有人出现了其他的不舒服，比如说头晕。就一说到好像有的晕啊，就觉得是颈椎病导致的。但是也有朋友说了，说正经晕的时候啊，这颈椎病说明不是很严重，这要不晕的颈椎病才有可能更严重了，这是真的吗？单独的这个头晕呢，不一定是颈椎病，它有的时候晕得很厉害，那它有可能是耳性眩晕，天旋地转。
那么有一些呢，就是那种头脑不清楚、懵懵的，他有可能是高血压的头晕，或者是有些什么强迫性脑梗、脑供血不足的。那么颈椎的头晕呢，往往伴随了颈椎的其他症状。就是又疼又晕。又疼啊，又有什么的，同时呢还有点晕。这种情况呢，可能跟颈椎病相关。又疼又晕的这种情况，才需要到您的科室看。对。如果是单纯的头晕目眩或者是不舒服，可能得先到神经对相关的这个科室。神经内科。然后还要注意一下血压，血压过高过低都有可能晕。那甚至是低血糖，它也可以头晕。所以说晕的原因还是很多的。那您说为什么颈椎病会导致这头晕呢？颈椎病的头晕呢，它主要的学说有几种，一个呢是跟这个椎动脉是否受压，是否引起脑供血不足这个一方面，再有一个呢是讲的它的叫颈前方有交感神经。这神经遭到破坏了，也有可能会产生晕的感觉。它是交感神经受到刺激，真要破坏了，它倒不晕了。严重了反而就不晕了，是吗？真正的颈椎病呢，它对我们最大的危害不是造成头晕，而是它压迫脊髓。脊髓受压呢，会导致我们的这个活动障碍，包括行走不稳，包括手精细动作的障碍，包括肌力的障碍，甚至最严重的导致这种截瘫的这种可能性都是有的。这是颈椎病最大的危害。这是什么检测的？这是一个核磁共振的片子，这个就属于多阶段的颈椎的增生，椎管狭窄，同时呢，脊髓受到压迫。如果它出现了卡压，可能我们的信号就传达不到腿上了。对。所以走路腿就打软了。对。它一开始是什么样的？我们现在看到这张是一个正常的片子，颈椎排列顺序良好，特别通畅特别通畅。脊髓的四周是有脑脊液保护的。这就是护城河。刚才那护城河就遭到破坏了。对。还有什么样的颈椎病？现在这张片子呢，它就是一个神经根型颈椎病的片子，左侧看上去好像没有见到明显的压迫。但是我们在矢状面上，我们在那个地方画了个圈的那个红圈的那个位置上，有一个小的突出，把这个神经给压住了。它压的这个位置是左边，它会出现左上肢的疼痛和麻木。如果说我们想判断一下自己到底是处于哪一种这个颈椎病，那就需要做这样的一个检查。是的。据不完全统计，在中国颈椎病的发病率约为17.6%，其中近70%的患者属于神经根型颈椎病，主要是由于颈神经根受压迫引起的。发病年龄多在30至50岁左右，相对典型的症状是上肢放射性疼痛、麻木甚至无力。而脊髓型颈椎病是颈椎病中比较严重的一种，长时间得不到有效治疗，就会有中风甚至瘫痪的风险。脊髓型颈椎病主要是由于颈髓受到损害。如果您出现颈肩部和上肢持续麻木、胀痛不能缓解、反复发作，影响日常生活工作，或者手部没有力量、精细动作受限，比如拿筷子不灵活了，或者走路发飘、像踩棉花等，需尽快就诊。如果刚才提到的这几种比较严重的颈椎病出现了，那是不是就必须得做手术了？我们看的颈椎病人里头，大概做手术的病人不到10%吧。也就是说，大多数的颈椎病患者是不需要做手术的。大多数颈椎病是不需要做手术的。那么需要做手术的呢，就是严重的神经根型和脊髓型，这两种病人是需要做手术的。它一般压迫到什么程度才算严重的？严重呢，一个是疼痛，比如说我们讲疼痛评分，它的评分至少是超过5分以上吧。然后呢，还需要我们经过保守治疗不缓解。这种呢，我们考虑手术治疗。就是你治了保守治疗，它没有解决问题，那么才考虑手术。这是指的是神经根型颈椎病。脊髓型颈椎病诊断了、确诊了，就有手术指征了。
哦，只要确诊就有手术。因为脊髓型颈椎病呢，是很少通过保守能够恢复的。很早之前了，我的一个病人大概是40、50岁的一个中年男性，他走进诊室的时候，就是扶着墙走进来的，腿没劲儿，站不稳，放开了他就稳不住，要不就得人扶着他。经过手术以后，大概是术后1年的时候，他给我打电话说：“你猜我在哪儿呢？”我说：“我真猜不出来你现在在哪儿。”他说：“我现在在香山顶上给你打电话呢。”哦，所以说呢，脊髓型颈椎病，它可以导致病人的截瘫。那么确诊了脊髓型的这个颈椎病，还是应该尽早的做手术。及早治疗之后，其实它还是可以进行行动的。对，确诊了脊髓型颈椎病以后啊，你的保守治疗基本上是不可能把它恢复了。那么脊髓型颈椎病呢，是不是一确诊了马上就得做呢？也不一定，因为比如说我们脊髓型颈椎病主要的诊断呢，就是一个中枢神经受压，同时伴有这个走路踩棉花感。但这个感觉呢，这种软，他如果说对他的生活影响不大，他有可能会选择再等等，再等等。那么这种情况呢，我们主要交代病人的呢，是防止受伤。因为他腿软呀，站不稳，走路不稳啊，他就容易摔倒。如果一旦摔倒呢，就可能会造成严重的损伤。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就提醒病人要注意防止摔倒啊这些东西。腿软了不稳了，那你就不要去骑车呀，控制不住，它也是很危险的。这是手术哈，但是对于大多数的患者没有那么重的情况下，是可以选择保守的治疗的方式的。手术以外嘛，我们肯定还是大多数的颈椎病患者还是不做手术的。那我们通过保守治疗、治疗康复，包括药物，包括理疗、牵引等等这些方式，指导病人做这些治疗呢，可以给病人提供一个没有手术也能康复的这种治疗。我们现在也看有很多这个按摩店呀、足疗店呀，有所谓的这个按摩颈肩的一些疗法，比如说正骨啊，这网上有很多短视频，咔咔的来回搬，那这种靠谱吗？正骨治疗呢，风险很大的，尤其是呢颈椎病里头，如果是骨质增生的还好一些，有些是颈间盘突出的那种，如果是用力不当、使劲过大，它会造成突出的加重，肩盘里的东西挤到了椎管里头，那么这种呢就会出现一个急性的这个颈间盘的脱出，导致这个脊髓损伤的这种风险。所以说呢，正骨尤其是说要把这个椎间盘给你推回去，这种是不可能做到的。这种情况呢，我们认为呢还是要谨慎，最起码得到正规的中医院去做。不应该咱们路边看到这个按摩理疗店哈，就进去啊，这个缓解缓解，其实有可能反而误了事儿，出现更严重的问题。是这样的。那您说，如果平时哈，我们现在还没有到颈椎病的程度，刚才也提到了，就是一个肌肉劳损，或者说受风了、受凉了，这颈椎不太舒服的情况下，我们有没有什么方法能给它缓解缓解呢？有的。我们自己在家就可以做一些这个保健的活动。这是不是也是您平时锻炼的方法？如果累了以后脖子不舒服啊，我们也做。这应该怎么做呀？最常见的做法就是，我经常在门诊建议病人做，自己也做。像这个动作，比如说我们手和颈进行对抗，让颈部的这个肌肉绷紧，抬头，手呢交叉的在这个背后往前推这个头，然后头往后顶，让我们脖子的肌肉绷紧了。坚持自己心里默默的数数，数到10、20，然后呢再松开，然后再来绷紧。通过这种锻炼呢，我们颈部的肌肉会明显的增强。另外呢，它对我们这个，包括我们经常在片子上经常有病人说我的颈椎发生反曲了，它对这个反曲特别好。医院的同事
也是颈椎不太好啊，他跟我请教，完了我让他做这个动作，半个月以后，他说哎，刚做头几天还不觉得，做完了到半个月以后，我就开始感觉到有效了。您是怎么给他开的这方啊？一天得做几次？上午做一次，下午做一次，一次呢在10到15分钟的时间，绷紧放松，绷紧放松，这样子一天做上2次。但是呢，你要说是真是长期这个一上午都做那个的时候，你也可以把这个拆分成几段。你比如说，一上午10到15分钟，那你可能一上午做2次，每次做5、6分钟，然后也行，多次少量也是可以。只要坚持不懈，只要坚持就有效果啊！这是第一个动作，还有什么动作可以教给我们？颈部的这个保健操它有几种？颈保健操。对，实际上呢，它的主要的几个动作啊，一个是低头，我们尽量的低头，低头呢感到颈部的这个肌肉被拉伸了，这是一个，然后呢，接着再慢慢抬头，抬头向前，颈部前部的肌肉被拉伸了，然后再向左拉伸，向右拉伸。然后感觉我们今天这一期节目画了一个圈儿，从开头的时候拿这个动作来给大家测试，到最后结尾的时候，其实这个动作也是能够锻炼我们的颈椎。哎，是的。对。那我们这个动作应该做多长时间？一天做上2到3次，每次5到10分钟也是可以的。每次5到10分钟，一天2次。其实就能够有效的缓解我们颈椎的不适感。对所以在这儿也是希望大家哈，如果说您现在已经颈椎出现不舒服的情况了，或者说可能天天老对着手机，这个老低着头想预防的话，都可以赶紧做起来咱们的这个颈保健操。